鱼雷作品。我是鱼雷，我们来看《金刚经》的第二品，善现其请分。善现就是须菩提，是中文的意义，意思是他的人生境界是道德的至善。须菩提表现出来的是长寿，另外舍利子这些人也都比佛的年龄大，所以有些经典把须菩提翻译为巨寿，就是长寿的意思。佛教一般都知道须菩提谈空第一，这一本经就是空和有的研究。后世佛教称须菩提为尊者，连中国民间对他也非常熟悉。大家都看过西游记，孙悟空大闹天宫以及七十二变的本事都是从须菩提那里学的，那是小说上写的。孙悟空找到尊者，小说上把六祖见五祖那个故事影射孙悟空仿道仿到了须菩提。西游记中这一段描写得非常有趣，因此须菩提尊者的名字就在中国民间十分流传了。时长老须菩提在大众中即从坐起，偏袒右肩，右膝着地，合掌恭敬而白佛言：稀有世尊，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。时就是当时，佛把饭也吃好了，脚洗好了，打坐位置也铺好了，两腿也盘好了，准备休息。可是我们这一位须菩提老学长不放过他，意思是您老人家慢点休息吧，我还有问题，代表大家提出来问。金刚经是从须菩提问问题开始的，因为他谈空第一，在大众中所有同学里他要起立发言。当时大家都在坐着，须菩提站起来偏袒右肩，这也是印度规矩，披着袈裟一边膀子露出来。现在须菩提偏袒右肩，披好袈裟，右膝着地就跪下了，单跪右腿，合掌恭敬。合掌是印度当时的礼貌，中国也有合掌，也有作揖。现在须菩提合掌就是向老师先行个礼，而白佛言，对佛说道：稀有世尊，佛经上记载印度的礼貌，向长辈请示以前要先来一套赞叹之词。金刚经已经把赞叹的话浓缩成四个字了，其他的经典中弟子们起来问佛都是先说一大堆恭维话，佛是很有定力的，等你恭维完了然后才张开眼睛说你说吧。这里的浓缩就是鸠摩罗什翻译的手笔，只用四个字：稀有世尊，世间少有少见不可得的世尊。须菩提接着说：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。如来也是佛的代号，实际上佛有十种不同的名称，如来是一种，佛是一种，世尊也是一种。如来这个翻法真是非常高明。我们注意啊，来的相对就是去，它没有翻如去，如果翻成如去大家也不想学了，一学都跑掉了。翻译成如来永远是来的，来终归是好的。佛已经成了道，所以就叫如来。金刚经上有句话是佛自己下的注解：无所从来，亦无所去，故名如来，不来也不去。换句话说，不生也不灭，不动也不静，当然不喜也不忧，不高也不矮，都是平等的，永远存在。这个道理就是如来，用现在的观念说，它永远在你这里，永远在你前面，只要有人一念虔信，佛就在这里。所以后世我们中国有一首诗描写得非常好：佛在心中莫浪求，灵山只在汝心头，
人人有个灵山塔，只向灵山塔下修。浪字是古文的说法，就是乱，浪求就是乱求。不必到灵鹫山求佛，不要跑那么远，因为灵山只在你的心头。每一个人自己本身就有一个灵山塔，只向灵山塔下修就行了。也有人有另外一种说法，不向灵山塔下求。总之，这只是说明佛道都在每一个人自己心中，个个心中都有佛。就像禅宗说，心即是佛，佛即是心，不是心外求法。以佛法来讲，心外求法都属于外道。另外一个佛学的名词是菩萨，这也是梵文音译，它的全称是菩提萨埵。菩提的意思就是觉悟，萨埵是友情。如果当时翻译成觉悟友情，那就一点味道都没有了。所谓的觉悟，觉悟什么呢？就是佛的境界，也就是所谓自利利他，自觉觉他的这个觉悟。一个人如果觉悟了，悟到了，对一切功名富贵看不上，而万事不管，脚底下抹油溜了，这种人叫做罗汉。但是菩萨境界则不然，觉悟了，解脱了世间一切的痛苦，自己升华了。但是看到世上林林总总的众生还在苦难中，就要再回到世间广度一切众生。这种牺牲自我利益一切众生的行为，就是所谓友情，是大乘菩萨道。友情的另外一个意义是说，一切众生本身是有灵知有情感的生命，所以叫做友情。菩萨牺牲自我利益一切众生，所以说世界上最多情的人就是菩萨，也就是觉悟友情。菩萨是佛弟子中走大乘路线的一个总称。佛的出家弟子们离开世间的妻儿父母家庭，这种出家众叫做大比丘众。在佛教经典中的出家众归类到小乘的范围，他们离开人世间的一切，专心于自己的修行，也就是放弃一切而成就自己的道，叫做小乘罗汉的境界。这在中文叫做自了汉，只管自己了了，其他一切不管。佛教里表现实相叫示现，为表达那个形象，大菩萨们的示现都是在家人的装扮，譬如大慈大悲观世音、大智文殊菩萨、大横普贤菩萨以及一些菩萨等，都是在家人的装束示现。除了大愿地藏王菩萨现的是出家相，出家人是绝对不准穿华丽衣服的，绝对不准化妆的。可是你看菩萨们个个都是化妆的，又戴耳环，又挂项链，又戴戒指，一身都挂满了，又抹口红，又擦粉的，这是菩萨的塑像。这个道理是什么呢？就是说它是入世的，外形虽是入世的，心却是出世的。所以菩萨境界谓之大乘，罗汉境界住空，不敢入世，一切不敢碰，眼不见心不烦，只管自己。但是菩萨道是非常难的。现在须菩提替大家请求，佛呀，您老人家慢点闭眼睛，慢点打坐，您看那么多跟您学的大乘菩萨们，您应该好好的照应他们，指点他们怎么用功啊，怎么修行啊。实际上后来禅宗五祖就讲过，要成佛悟道，专心念金刚经就可以了，甚至不识字的，不会念的，只要念一句摩诃般若波罗蜜多就行了。这是经题的要点，是大智慧成就到彼岸的意思。结果六祖就是因金刚经而悟的，所以后世的中国禅宗也叫做般若宗。善护念这三个字，鸠摩罗什不知道用了多少智慧翻译的。不管儒家、佛家、道家以及一切的宗教，人类一切的修养方法都是这三个字，善护念，好好照应你的心念，起心动念都要好好照应自己的思想。如果你的心念坏了，只想修成功，有了神通，手一伸钱就来了，或是有些年轻人想得神通，就看见佛菩萨了，将来到西方极乐一跳就上去了，
用这样的功利主义观念来学佛打坐是错误的。你看佛多么平淡呢？穿衣服、洗脚、打坐很平常，绝不是幻想，绝不乱来，也不带一点宗教气息。然后教我们修养的重点就是善护念。善，好好的照顾自己的思想、心念、意念。比如我们现在学佛有念佛的，能念南无阿弥陀佛到达一心不乱，也不过是善护念的一个法门。我们打坐照顾自己不要胡思乱想，也是善护念。一切宗教的修养方法都是这三个字。金刚经重点在哪里呢？就是善护念。修大彻大悟的方法中有个四念处，就是念身、念受、念心、念法。念心是四念处里非常重要的，随时念这个心，知道这个念头，就是善护念。我们这个身心很重要，念身此身无常，念心我们思想是生灭的，靠不住的，一个念头起来也立刻就过去了。去追这个念头，当它是实在的心是错误的，因为这个思想每一秒都在变去。什么叫念？一呼一吸之间叫做一念。照佛学的解释，人的一念就有84000烦恼。烦恼不一定是痛苦，但是心里很烦。比如有人坐在这里，尽管金刚经拿在手上也在护念，他护个什么念呢？一个烦恼之念，不高兴。而自己也讲不出来为什么不高兴，连自己都不知道，医生也看不出来，这就是人生境界经常在烦恼中。这是讲我们的人的心念，一念之间包含84000烦恼，也就是我们的人生。解脱了这样的烦恼，空掉一念就成佛了，就是那么简单。但是在行为上要护念，要随时照顾这个念头。在须菩提问问题时，事实上答案就已经出来了。我们要成佛，这两句话已经讲完了，问题与答案都在这两句话中了。善护念，善付主。有许多人去求法，花了很多时间和金钱求个法来，法能求来吗？有法可求吗？这是个妄想，就是烦恼。法在哪里呢？法就在你心中，就是善护念三个字。善护念是一切修行的起步，也是一切佛的成功和圆满。世尊，善男子善女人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云何应住？云何降伏其心？这里讲发心，发就是动机，发什么心呢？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阿耨多罗这四个字是梵文，中文勉强翻译为无上，至高无上的意思。三这个音就是正，秒是等，平等，菩提是觉悟，连起来就是说要发无上正等正觉的心。但是呢，文中的无上正等正觉之心不能包含全部的意义，如果就其意义翻译成禅宗的大彻大悟，还是不能包括完整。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包括心地法门，明心见性，由世俗超越而达到成佛的境界。在行为上是大慈大悲菩萨心，是菩提心，入世救一切众生。在理上是大彻大悟，超越形而上的本性之心。所以三藐三菩提心意义很多，只能保持这个原文的音，让后世人自己去解释了。换句话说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就是一个普通人发心学佛。佛法与其他宗教不同，认为一切众生都可以成佛，不像其他宗教认为有第一因。其他宗教认为只有他可以，我们只有等到他来帮忙，然后还都是听他的，除他之外都是不对的。佛法即认为一切众生个个是佛，平等平等。但是为什么众生不能成佛呢？因为他找不到自心，迷失了。如果自己觉悟了，不再迷失，个个自性成佛。佛并不是权威性，也不是主宰性，
佛这个主宰和权威都是在人人自我心中，所以说一个人学佛不是迷信，而是正信。正信是要自发自省，自己觉悟，自己成佛，这才是学佛的真精神。如果说去拜拜祈祷一下，那是迷信的做法。想靠佛菩萨保佑自己，老实说，佛不大管你这个闲事，佛会告诉你保护自己的方法。这一点和中国文化的精神是一致的，自求多福，自助而后天助，自助而后人助。换句话说，你自助而后佛助。如果今天做了坏事，赶快到佛菩萨面前祷告，说声对不起，佛就赦免了你，那是不可能的。有做土匪强盗的，抢了人以后赶快到菩萨前跪下忏悔，下次再也不敢了。那下次钱用完又去抢了，抢完又来忏悔，反复来去，自心不能静，佛也不会感应的。所以一切要自求多福，佛法就是这个道理。因此要成佛，要找出自己心中的自性之佛，这才叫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那么真正的学佛困难在什么地方呢？就是善护念。这三个字也就是金刚眼。须菩提说，佛呀，善男子善女人，这一切好人们，要想明心见性，认识自己生命的本来，求无上大道发的这个心有个大困难，就是思想停不了，打起坐来也是妄想不止啊。有人打起坐来不是想到丈夫，就是太太情人爸爸妈妈儿女钞票，不打坐还好，一坐下来眼睛一闭，万念齐飞，这就是此身烦恼不能断，也是修行第一步碰到的问题。须菩提讲得很坦然，替大家发问，云何应住？这个心念应该如何停住在清净至善那个境界上？云何降伏其心？心里乱七八糟，烦恼妄想怎样能降伏下去呢？古今中外，凡是讲修养、学圣人、学佛，碰到的都是这个问题。云何应住？这个心住不下去。如果念佛嘛，永远念阿弥陀佛做不到，不能住在这个念上。一边念阿弥陀佛，一边心里想明天要做什么。哎呀，阿弥陀佛，老王欠我10块钱还没收回来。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这怎么办呢？心住不下去。你祷告上帝，上帝也不理你呀，你还是一样的，坏念头还是在起，菩萨也帮不了忙。此心如何住，如何降伏其心，这许多的烦恼妄想如何降伏下去，这是个大问题。佛言，善哉善哉，须菩提，如汝所说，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，汝今谛听，当为汝说。佛听了须菩提的问题，说善哉善哉，就是问得好极了。佛说，须菩提，如汝所说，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，汝今谛听，当为汝说。佛说，好呀好啊，须菩提，照你刚才问的问题，如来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，对不对呀？须菩提说，是。释迦牟尼佛说，汝今谛听，你现在注意好好听，谛就是仔细小心，也有一点意思是说你要小心注意，我要答复你了。当为汝说，你问的问题太好了，我应该给你讲。善男子善女人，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，应如是住，如是降伏其心，唯然世尊愿要欲闻。佛说，善男子善女人，如果有一个人发求无上大道的心，应该这样把心住下来，应该这样把心降伏下来。说完这句话，他老人家又闭上眼睛了。须菩提大概等了半天，抬头一看，唯然世尊，唯就是答应，然就是好，我准备好好的听。世尊呐，愿要欲闻，我高兴极了，正等着听呢。现在我们再回过头来看佛说的这句话，善哉善哉，你问得好啊，须菩提。照你刚才说的，佛要善护念诸菩萨，善咐嘱诸菩萨，是不是？须菩提说，是啊，我是问的这个。他说，你仔细听，我讲给你听。
当你有求道的心，一念在求道的时候，就是这样住了，就是这样，这个妄念已经下去了，就好了，就是这样嘛。住就是住在这里，等于住在房子里，停在那里。但是怎么样把烦恼妄想停住呢？佛说就是这样住。我们都知道学佛最困难的就是把心中的思虑、情绪、妄想停住。世界上各种宗教所有修行的方法都是求得心念宁静。所谓止住，佛法修持的方法虽多，总括起来只有一个法门，就是止与观，使一个人思想专一，止住在一点上。譬如净土宗的念佛，只念一句南无阿弥陀佛，就是专一在这一点上。南无是皈依，阿弥陀是他的名字。持名念佛有它的意义，不过现在我们不是讨论这个问题，而是说这种修持的方法是要念到一心不乱，达到止住的境界。我们大家普通念阿弥陀佛，一边念一边照样的胡思乱想，就像一支蜡烛点在那里，虽然有蜡烛的光亮，旁边的烟却也在冒，又像石头压草，旁边的杂草还是长出来。这种情形不能算一心不乱，因为没有住，没有止。真要念到一心不乱，忘记了自己，忘记了身体，忘记了一切的境况，勉强算是有一点点一心不乱的样子。做到了专一，一心不乱的时候是止，念头停止了，有止就可以得定。等于说我们的脑子是个机器，心脏也是个机器，但是它的开关并不是机器本身，而是后面另一个东西，那就是你的思想、你的情感、你心里的作用。所以一切学佛、一切入道之门，都是追求如何使心能定。有些人打坐几十年，虽然坐在那里，但是内心还是很乱，不过偶尔感觉到一点清静、一点舒服而已。一点清静舒服还只是生理的反应与心境上的一点宁定，而真正的定几乎没有办法做到。佛学经常用海水来说明人的心境，我们的思想情感归纳起来只是感觉与知觉，它们像流水一样永远在流，不断的流。所谓黄河之水天上来，奔流到海不复回，就是那么一个现象。所谓真正的定呢，佛经有一句话，如相向渡河，截流而过。一个有大智慧、大气魄的人，自己的思想妄念立刻可以切断，就像相向渡河一般，连弯都懒得转，便在湍急的河水之中截流而过了。假使我们做功夫有这个气魄，能把自己的思想感觉如相向渡河截流而过，把它切断得了，那正是净土的初步现象，是真正的宁静达到了止的境界。有止在渐渐的进修，生理心理起各种的变化，才可以达到定的境界，这样初步的修养就有基础了。现在金刚经里还没有讲定，先讲住。住这个字与止与定是不一样的，而且很不一样。先说这个止，止可以说是心理的修持，把思想、知觉、感觉停止，用力把它止在一处，等于我们拿一颗钉子把它钉在一个地方，这是止的境界。所谓定，等于小孩子玩转陀螺，最后不转了，他站在那里不动了，这只是个定的比方。这个住呢，跟止定又不一样，住是很安详的摆在那里。不管学佛不学佛，一个人想做到随时安然而住是非常困难的。中文有一句俗语，随遇而安，安与住一样，但人不能做到随遇而安，因为人不满足自己，不满足现实，永远不满足，永远在追求一个莫名其妙的东西，理由可以讲很多，追求事业，追求金钱，追求人生，学哲学的说为了追求真理，你说真理卖多少钱一斤呢？他说讲不出来价钱，真理也是一个空洞的名词。你说人生有什么价值？这个都是人为的借口。所以说在人生过程上随遇而安就很难了。须菩提提出的这个问题是开始学佛遭遇到最困难的问题，也就是心不能安。现在佛告诉他，就是你问的时候已经住了，
你问的时候已经没有妄想烦恼了。大家都听过佛教一句俗话，学佛一年佛在眼前，学佛两年佛在大殿，学佛三年佛在西天，越来越远了。如何把烦恼降服下去？佛答复得那么轻松，如是住，如是降服其心，就是这样住，就是这样降服你的心。换言之，你问问题的时候，你的心已经没有烦恼了。就在这个时候，就是禅宗所谓当下即是，当念即是，不要另外去想一个方法。比如我们信佛的或者信其他宗教的人，一念之间要忏悔，这么一宁静的时候就是佛的境界，你的烦恼已经没有了，再没有第二个方法。如果你硬要想办法把这个烦恼怎么降服下去，那些方法徒增你心里的扰乱，并不能够使你安住，这是又进一步的道理。再进一步的道理，《金刚经》的内容是大乘佛法的大智慧成就。佛教同其他宗教基本不同之处是智慧的成就，不是功夫的成就。这个智慧包括了一切的功德，一切至善的成就，所以般若是智慧的成就。现在讲大乘的智慧，应如是住，如是降服其心。你那个时候已经安住了，不过刹那之间你不能把握而已，因为它太快了。如果你能够把握住这一刹那之间的安住，就可以到家了，这个是重点。整本《金刚经》全部讲完，也就是教我们如何住，也就是无所住，不需要住。所以大乘佛法如何才能安住呢？无所住即是住。拿禅宗来讲，住即不住，不住即住，无所住即是住。所以人生修养到这个境界，就是所谓如来。心如明镜，此心打扫得干干净净，没有主观，没有成见，物来则应。事情一来，这个镜子就反映出来。今天喜怒哀乐来，就有喜怒哀乐，过去不留，一切事情过去了就不留。应如是住，如是降服其心。这个心无所谓降，不需要降。烦恼的自性本来是空的，所有的喜怒哀乐、忧悲苦恼，当我们在这个位置上坐下来的时候，一切都没有了，永远拉不回来了。我是鱼雷，下集再会。鱼雷老师作品。